但你看台北市这位才17岁的少女，她的身材非常的这个风云呢、啊。但是没有想到两周前呢，她被才7岁大的弟弟不小心踩到胸部，结果乳房就出现有红肿疼痛的情况，去看医生才发现已经有7公分溃烂的情况。那么呢，紧急动手术才把她的这个坏死的组织给切除，还要进行乳房重建手术。医生秀出荧幕上的照片，17岁的少女胸部看起来至少有 F 罩杯，不就在两个礼拜前和7岁大的弟弟同睡一张床，弟弟下床时不小心踩到姐姐的胸部跌倒，少女乳房竟然出现两个长达7公分的严重溃疡。那这样大的一个胸部的时候，它在周边的血液循环会比一般正常人要稍微差一点，外力那一个剪力的夹击底下，它可能在这个乳头乳晕周围的一些组织有部分的这个坏死的现象。少女原本不以为意，还穿着内衣闷着，直到胸部出现红肿热痛、组织坏死情形才就诊。医生说情况很罕见，因为这样的个案应该只有哺乳中的妈妈乳腺管阻塞，无法挤出乳汁，才可能发炎溃烂。那乳头下面有很多的这个乳腺管，基本上是跟外界的皮肤是相通的，所以它这些外界皮肤的一些细菌伺机就跑到这个坏死的组织里面之后，就形成后续的一些脓疡溃烂。医生紧急动手术切掉坏死组织，连少女的另一边乳房一起做了缩胸手术，把皮肤拉回到原本适当的位置。少女胸部从原本的 F 罩杯缩减为 D 罩杯。医生表示，胸部大的女性容易流汗、发炎、长疹子，若是发现不对劲，得尽早就医，免得延误治疗时机。中央新闻陈文芳、陈一凡、方九台北采访。